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mma，还没吃午餐，现在去吃饭。还没有。没有，拿菜单找位置坐。好。拿点完菜快点打。好。谢好多卖虾饼，然后买哪一间啊？这么多间。来去吃看看啦哦！来，我们虾饼非油炸的，一滴油都没有。它是用靠热度爆出来的，对。之前都是用油炸的，现在用烤的，比较健康。没关系，我们最大锅油。小姐，请你吃控饼，台南的控饼，赞。好，出发去市草洲屋露营区。
Aura 的车尾门，你要将它做开启，一整个晚上车博要如何帮它做断电，那它才不会是一整晚可能有微耗电，隔天可能没有办法发动车子的情形。那我前几天去保养我的车子，那我有问给原厂的科长，那他有教我一个方法，我现在来示范给大家看。后车门这个位置，你可以拿一根银钉，一段、两段，这样才有做断电。你可以在后车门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做开启、解开。我再做一次哦，两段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是不是已经断电？你看一下，现在只有驾驶座车门是有开启的。
今天晚上睡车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满满的。好好吃啊！这一次来到台南四草洲屋露营区，这个地方是可以露营、车泊、烤肉、玩立桨、划独木舟的地方，风景很漂亮。那它是临近大马路，所以会有一些车流声。那我现在整理好我的东西了，我准备要离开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的观赏，我们下一个影片见，拜拜。影片到这边还没有结束哦，我要去四草隧道，我们走。哥哥，这里。对。这里不能带饮料进去。没有带。麻烦您吃喝，所以说我们在场因为今天我们在场的来宾，还有大小的家长们，就是要水的需要手力要拿传送连线生产。OK， 哎，这张老人家通常会要。全世界有80几种，台湾有4种。在这4种当中，你的右手边这是其中一种水笔仔。左后方
啊。有看完没？叫做竹筏港。当船载着货物经过离境局，它就要停船检查货或缴税。右侧头小心哦，気をつけて哦。啊，两侧。啊，